不久，在以瑞金为中心的赣南闽西大地上开辟了中央革命根据地，创建了中华苏维埃共和国，成立了临时中央政府。在第三次反围剿结束之后，赣南闽西两块根据地连接在一起，就形成了一个5万多平方公里、250多万人口的这样一个大的根据地，这就是我们后来广为人知的中央根据地。中央根据地的建立也为中华苏维埃共和国的创建奠定了一个基础。刚才王老师说的中央革命根据地、中华苏维埃共和国、中央临时政府，这个实际上呢，它的这个政府的所在地啊，是在瑞金的叶坪。如果你今天去的话，你会发现那是一个共和国的雏形，就是各种各样的政府机关部门、党政军在那地方，虽然占的地盘都不大，但是非常完整，五脏俱全。而且一个部门，比如说这个主管经济的，主管这个专项工作的，他有可能就是一间屋子，大概就那么几个人，但是效率非常高。这么大面积的一个根据地，群众要生活，部队要休养生息，要发展队伍，没有一定的经济实力，没有一定的凝聚力，它是不能很好的存在下去的。当你走在叶坪的时候，你会觉得这是一片完全不一样的土地。它有开会的大礼堂，有烈士的纪念设施，有我们人民军队为了帮助群众改善生活建的那些设施、学校，包括帮老百姓挖的井。